金刚经》第4品，妙行无住分。父子，须菩提，菩萨于法应无所住，行于不施。所谓不住色不施，不住声香味触法不施。须菩提，菩萨应如是不施，不住于相。何以故？若菩萨不住相不施，其福德不可思量。须菩提，于意云何？东方虚空可思量不？不也。世尊，须菩提，南西北方四维上下虚空可思量不？不也。世尊，须菩提，菩萨无住相不施，福德亦复如是不可思量。须菩提，菩萨但应如所教主。白话提要：进一步教导如何安住清净心。修行应当无所住而行不施，即行善时不执着于外境的相状、色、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，达到三轮体空，无执着的不施，其功德大道如同虚空一样，不可限量。第5品，如理实见分。须菩提，于意云何？可以身相见如来不？不也。世尊，不庸以身相得见如来。何以故？如来所说身相，即非身相。佛告须菩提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若见诸相非相，即见如来。白话提要：破除对佛陀相貌32相的执着。佛的法身是清净无相的，一切有形有状的现象都是虚妄不实的。如果能证悟到一切相的本质是空，诸相非相，就能见到真正的如来法身。第6品，正信息有分。须菩提白佛言：世尊，颇有众生得闻如是言说章句，生实信不？佛告须菩提：莫作是说。如来灭后500岁，有持戒修福者，于此章句能生信心。以此为是，当知世人不于一佛、二佛、3、4、5佛而种善根，以于无量千万佛所种诸善根。闻是章句，乃至一念生净信者。须菩提，如来悉知悉见，是诸众生的如是无量福德。何以故？是诸众生无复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无法相，亦无非法相。何以故？是诸众生若心取相，即为着我人众生寿者；若取法相，即助我人众生寿者。何以故？若取非法相，即助我人众生寿者。是故不应取法，不应取非法。以是一故，如来常说：汝等比丘知我说法，如法语者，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？白话提要：赞叹听闻此经能生且净信者的功德，他们不仅能离4相，更能进一步法非法俱舍，即不执着于佛法法相，也不执着于非佛法。佛法只是渡河的工具法域，到了彼岸，连工具也要舍弃。第7品，无得无说分。须菩提，于意云何？如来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。如来有所说法也。须菩提言：如我解佛所说义，无有定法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亦无有定法如来可说。何以故？如来所说法，皆不可取，不可说，非法非非法。所以者何？一切贤圣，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。白话提要：阐明佛陀证悟的无上正等正觉与所说的法都是空性的，真理没有固定不变的实体，无有定法，故不可执着，不可言说。一切圣贤的功德差别，都是依于体握这无为法而来的。第8品，依法出生分。须菩提，于意云何？若人满3000大千世界七宝，以用布施，是人所得福德，宁为多不？须菩提言：甚多。世尊，何以故？是福德即非福德性。是故如来说福德多。若复有人于此经中受持乃至4句偈等，为他人说，其福胜彼。何以故？须菩提，一切诸佛及诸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，皆从此经出。须菩提，所谓佛法者，即非佛法。白话提要：再次比较财师与法师，强调《金刚经》法师的殊胜，因为一切诸佛的成就和所证的菩提法，都是从这种空性智慧中产生出来的。